38岁艺人小贤黄于贤，去年7月正式挥单，和何守正签字离婚，结束近6年的婚姻。今年春节吃完年夜饭后，他特地前往月子中心探望堂，见到对方在婆家被爱包围着，小贤有感而发地表示当媳妇不容易，姐挺你。小贤农历大年初一凌晨在 IG 上晒出和堂的合照，原来他除夕吃完年夜饭后，便直奔月子中心看堂。见到2个堂今年都各自生了宝宝，他有感而发地表示：“姐姐看到你们在婆家被爱包围着，真的很开心。当媳妇不容易，姐挺你们。”离婚后首个农历春节，小贤不仅回到云林和家人团聚，大年初4他也和《与冰日记》剧组演员聚餐，开心地直呼好久不见，温馨8妹。